身体起立，左转约75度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向左下方划弧，左手划至中把，置于右腋下，刀刃朝后，刀窜向右上方，目视前方，右足尖外摆，身体右转约180度，提左足，经右足内侧向右上一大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由左下向上向右划一立圆，左手划至下巴，刀刃朝上，刀钻朝左上，目视右侧，上动不停，右足尖外摆，身体右转180度，提左足，经右足前向右侧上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随转身上步，在胸前划一立圆，左手由下巴划至中把，置于右腋下，刀刃朝上，刀钻朝右上，目视刀刃，重心稍左移，右足向右侧开步，随即左足经右足后向右插步，身体下蹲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向上向右侧划弧，刀刃朝下，刀钻朝左，左手划至下巴握刀，目视右下方，身体稍起，微左转，重心移至右足，提起左足，右足蹬地起跳，身体在空中左转360度，双足左先右后，落地振足，重心偏右，随起跳翻身，左手握下巴，微向上，向后捧紧，右手握刀上把，以刀刃领进，在空中轮移立圆下劈和右足振同时完成，力达刀刃，刀钻向左，目视刀刃。右手微内旋，左手微外旋，使刀刃朝上领进向上，向左下滑弧，两臂交叉于胸前，随即右足尖外摆，身体右转约180度，提左足，经右足尖前向右侧上步，刀刃领进，随转体继续滑弧至左上前方，双手右上左下握刀，使刀刃朝右上，刀钻朝右下方，目视前方，上动不停，松左垮，左足尖内扣，身体右转180度，右足经左足后向左侧倒步，同时刀刃领进，继续向后滑弧，刀刃朝上，刀钻朝左上，目视刀刃，身体微左转，左足收回，以足掌着地于右足旁，同时刀刃领进，向上滑弧至上方，双手举刀至身体右侧，然后以整个刀体向前推发劲，以右手握上把发劲为主，刀刃朝前，刀钻向下，目视前方，以刀背领进，向右侧后方滑弧至腰部高度时转为刀刃领进，继续向下向前滑弧，双手左上右下交叉握刀，左手握中把贴于右臂之上，刀刃朝上，刀钻向后，下肢姿势基本不变，目视前方。左足稍提起，足尖外摆置于原地，同时以刀背领进，由前向右下滑弧至右后时转为以刀刃领进，继续滑弧，由右后方向上向左前下方，然后重心左移，身体左转约90度，
提右足，经左足内侧向前上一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向左、向下、向后、向上、向前滑力圆，刀刃朝下，刀钻向左，左足尖外摆，身体左转180度，提右足，经左足内侧向左上一步，左足外摆，身体向左转约180度，提右足，经左足向左侧上一步，然后重心右移，提左足，经右足后向右侧插步，呈坐盘步，同时双手握刀姿势基本不变，以刀刃领进，滑移力圆，使刀刃朝下，刀钻向左，目视刀刃，身体稍起微左转，重心移至右足，提起右足，随即右足蹬地起跳，使身体在空中左转360度，双足左先右后落地，重心偏右，随身体腾空左转，左手握下巴，微向上领进，以助起跳之势，右手握刀，以刀刃领进，在空中轮圆下劈，力达刀刃，目视刀刃。松右垮，右足尖内扣，身体左转90度，左足回收，以足尖点地于右足左前方，同时随转身以刀刃领进，在身体右侧由下向上滑棒弧与胸平，右手心朝上握上把，左手心向下握中把，置于右大臂之上，刀刃朝上，刀钻朝后，目视前方。
提起左足，足尖外摆置于原地，同时以刀背领进，使刀在身体右侧滑一立圆，滑至上方时转向左前方，变为刀刃领进，然后重心左移，身体左转九十度，提右足经左足内侧向前上一步，以刀刃领进，继续向右滑弧，重心在左，左手虚握中把置于右腋下，刀刃朝上，刀钻向右上方，目视刀刃，松左垮，足尖外摆，身体左转180度，提右足经左足前向左侧上步，同时刀继续向上，向右后向下滑一立圆，然后重心右移，足尖内扣，身体左转180度，提左足经右足后向右侧插步，随身体左转，以刀刃领进向上，向左下滑一立圆，左手握中把置于右腋下，目视左方，左足尖上翘外摆，以刀刃领进向上，向右下滑弧，然后重心右移，身体右转约180度，提左足经右足内侧向右上步，随转体刀刃领进，向右后向上向左方滑一立圆，左手握中把贴于右腋下，刀刃朝右，刀钻朝右后上方，目视左下方，刀钻扎地，刀头向上，双手握中把，头朝下，足朝上，从刀上方过，再翻身劈砍。右足尖外摆，身体右转180度，提左足经右足前向右侧上步，再松左垮，左足尖内扣，身体右转约180度，右足经左足后向左后倒步，同时使刀尖转向后，以刀尖领进，随身体右转平抹至近360度时，将刀往上举，刀刃朝前，刀钻朝下，置于胸前右方，重心在右，左足点地，长丁八步，目视前方，微松左垮，腰微左转，以右手为主，向前推刀发劲，刀刃朝前，刀钻朝下，目视前方。重心稍右移，左足尖外摆，身体左转约90度，重心左移，提右足经左足内侧向左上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向左下后滑弧，然后左足尖外摆，身体左转约180度，提右足往左方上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随转身上步，再滑一立圆，重心在右，刀刃朝上，上动不停，松右垮，足尖内扣，身体左转180度，
左足经右足后向右侧倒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随转身倒步向上、向前、向左下滑移力圆，左足尖内扣，重心移至左足，提起右足，右足落地振足，提左足向左前方上步，同时以刀背领进，向右后稍举，然后松左垮，腰左转，以刀刃领进，向左前下方发劲，刀攥朝后，目视前下方。重心右移，身体右转约45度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向下、向右、向上，再向左滑移力圆，然后提左足向右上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随转身上步向右滑弧，刀刃朝上，刀攥朝右，左手虚握中把置于右腋下，目视刀刃，上动不停，松左垮，足尖内扣，身体右转90度，提起右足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向上、向前、向右下滑圆，然后身体右转90度，以刀刃领进，在身体右侧滑移力圆，使右手持刀置于身体右侧，同时右足落地振足，提起左足，刀刃朝后，刀攥朝上，向左侧开左步，重心左移，随移重心向左侧旁，高度与肩平，掌心向左，指尖向上，随左手捧劲，右手持刀微内旋，使刀把置于右臂后侧，目视前方。右手持刀微外旋，单手举刀，使刀刃朝左，刀攥朝下，中把高度与头平，贴于右肘内，下把贴于右肋部，目视左侧，左足尖外摆，身体左转约180度，提右足，经左足前向左侧上一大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向左侧劈刀，左掌迎接中把于右腋下，重心左移，右足向右稍开步，重心在右移，提左足经右足后向右侧插步下蹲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在前面滑移力圆，左手由中把滑至下把，刀刃朝下，刀攥朝左，目视右侧，身微左转，重心右移，左手微向后上领进，然后提左足，右足起跳，使身体在空中左转360度，双足左先右后落地振足，随起跳翻身，双手握刀，以刀刃领进，在空中滑移力圆下砍，刀刃朝下，刀攥向左，目视右下方。以刀刃领进，向上、向左下滑弧，然后右足尖外摆，身体右转180度，提左足经右足前向右侧上一大步，随转身以刀刃领进向右上滑弧，
左手虚握中把于右腋下，刀刃朝上，刀钻朝右后，目视刀刃，左足尖内扣，身体右转90度，右足经左足向左侧插步，随转身以刀刃领劲向上，向右下后滑弧，继续向上滑弧，随向上滑弧举刀，重心右移，左足收回于右足内侧，以足尖点地，刀刃朝前，刀钻朝下，目视前方。左足提起，足尖外摆落地，重心左移，身体左转约90度，提右足经左足内侧向左方上步，随转身上步，以刀刃领劲向左下、向左、向上、向右滑圆，左手由中把微向下滑，刀刃朝下，刀钻朝左，目视右下方，上动不停，左足尖外摆，身体左转180度，提右足向左侧上步，以刀刃领劲向左滑弧，然后右足尖内扣，身体左转180度，左足向右侧插步，以刀刃领劲随转身向上，向左下，向后滑圆，左手虚握中把于右腋下，刀刃朝上，刀钻向右，上动不停，身体右转45度，正右足提左足向左前上步，随即重心前移，身体左转，拧腰扣裆，刀背领劲稍向右后带，随拧腰扣裆，以刀刃领劲向左前下方推出，刀钻朝左后，目视左前下方。重心右移，腰为右转，同时以刀刃领劲向右、向上，再向左滑圆，然后身体右转约180度，提左足向右侧上步，随转身上步，使刀向右自然滑弧，左手虚握把于右腋下，刀刃向右下，刀钻朝右上，目视刀刃，重心左移，身体右转135度，提起右足，使刀由左下向上，向右下滑圆，左手滑至下巴，刀刃转后，刀钻向左上，目视前方，正右足提左足，同时以刀刃领劲向上，向右前，向右下，向后滑圆，左手离把，右手持刀，然后向左侧开左步，重心左移，左手向左侧捧出，右手持刀，使刀把贴于肘外侧，刀刃向右上，刀钻向左上方，目视前方。
右手持刀为外旋，单手举过头，提右足经左足前向左侧上一大步，同时刀向左方下劈，左手接中把于右腋下，刀刃领进，向前下向左向上向右划一力圆，使刀刃向前，然后左足经足后向右侧插步，身体下蹲呈坐盘步，同时刀尖向右侧，双手平举，刀刃朝前，刀钻向左，目视右方，身体稍起，左转180度，左手离把以虎口轻抚于左腰间，右手持刀微外旋，使刀刃向上，单手举刀向左上方发劲，目视左上方，左足尖外摆，身体左转约180度，提右足经左足前向左方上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使刀以右手为中心随转体上步划一力圆，左手接住下巴，然后重心右移，左足向右足内侧靠拢，以足尖点地，同时刀尖向右侧上方发劲，左足提起，身体左转90度，同时左手持下巴，右手向上推刀，使刀落于左肩，右手推刀后虚握拳收回至胸前，踢左足，刀落在左肩，收右手，三者要同时完成，刀刃朝下，刀钻朝前，目视右方，左肩扛刀姿势基本不变，向前方先上左步，再上右步，提起左足。
左足向前方上步，随之重心前移，右手自然后摆，然后左手下压，左肩微上抬，使刀由左肩向上起，然后向右下落，由右手上迎接住上把，左足尖内扣，身体右转180度，提右足经左足后向左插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向后向下向右向上划一力圆，刀刃向左，刀钻向右下方，右足尖外摆，身体右转约180度，提左足经右足前向右方上步，双手握刀姿势基本不变，随转体向下向右上划弧，刀刃向上，刀钻向右下方，目视左上方，左足内扣，身体右转180度，提右足经左足后向左方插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向上向右后划弧，然后重心右移，身体左转约90度，左足向右足内侧回收，以足尖点地，同时刀继续向上划弧，右手稍向下划把，双手举刀于胸前，刀刃朝前，刀钻朝下，目视前上方。左足微提，足尖外摆，以足跟落地，重心前移，身体左转约90度，提右足经左足内侧向前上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向左下向上向右划弧，目视刀刃，松左垮，左足尖外摆，身体左转约180度，提右足经左足内侧向左方上一大步，同时刀刃领进，随转体向左方划弧，然后右足尖内扣，身体左转约180度，提左足经右足后向右方插步，以刀刃领进向上向左下划圆，左手划至中把，置于右腋下，刀刃朝左，刀钻朝右上方，目视右下方，右足尖外摆，重心右移，身体右转90度，左足向前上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向上向前向右后滑力圆，右手离把，以掌上举于面前，左手接住上把，单手提刀，刀刃朝后，刀钻朝上，目视前方，重心前移，右足上踢，同时右掌下拍迎击，然后右足落于前方，重心前移，同时左手外旋，以刀刃领进向上划弧，右手迎击中把左肋旁，刀刃朝前，刀钻朝左下方，目视前方，右足尖外摆，身体右转约180度，提左足经右足内侧向右侧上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向右下向右向上向左下滑力圆，刀刃朝前，刀钻朝右上，重心在右足，右足尖外摆，身体右转180度，提左足经右足内侧向右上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向右滑弧，然后身体右转90度，右足经左足后向左侧倒步，重心右移，左足稍回，以足尖点地，同时以刀刃领进向上向右下滑弧，左手稍向中把滑，右手脱离下把，握住上把，左手握中把，置于右肋旁，刀刃向下，刀钻向后偏上，目视前下方，重心前移，右足向前一步，重心右移，同时
右手持刀，自然向右后始终把，贴于肘部，逆缠下沉。左手离把，以掌上举，高与头平，目视前方，左足上踢，左掌迎击，左足落于身前，将重心落于左足，提右足向前上步，身体左转约90度，同时以刀刃领进，随身体左转向上向前向左下滑一力圆，左手虚握中把于右腋下，刀刃向上，刀钻向右偏上，目视刀刃。松左垮，足尖外摆，身体左转约180度，提右足向左侧上步，同时随身体左转，以刀刃领进向上，向右向下，再向左滑一力圆，刀刃向上，刀钻朝左偏上，目视刀刃，重心右移，右足尖内扣，身体左转90度，随转体左足经右足后向右侧倒步，同时以刀刃领进向上向左后滑弧，刀钻朝右，双手右上左下交叉握刀，平置于胸腹前，重心在前，目视前方。接上式，两脚交替后移，身体右转135度，同时刀背领进，随转体向上向右下向后滑圆，然后身体再向左转135度，刀刃朝下，刀钻朝左前，目视左前方，然后两脚交替向前移动，向右转135度，同时刀刃领进，随转体向上向右下向后滑圆，然后身体再向左转135度，目视左前方。提右脚，同时左脚向前跳起，左手由中把滑至下把，右足落地正足，提左足向左前上步，同时将刀向右上举起，左手向中把稍滑，重心前移，腰左转，随转腰向左前下方劈刀，然后提起右足，腰向右转，同时以刀背领进，向右向后上滑弧，提左足向左前上步，重心前移，同时双手持刀向前方推出发劲，发劲和前移重心同时完成，刀刃朝前，刀钻朝下，目视前方。以刀刃领进，在身左侧向左下向前滑弧，重心右移，提左足向前垫一小步，然后右足尖内扣，身体右转约270度，右足随转体向后倒步，
同时以刀刃领进，向上向后下滑圆，刀刃朝后，重心后移，刀往右上举起，左手身后稍推后离把，以立掌置于腹前，右手持刀，使刀钻由下向后向上转，刀刃朝前，刀尖朝下，目视前方，重心前移，腰微左转，右手持刀，随移重心转腰向右前上方推出发劲，然后重心后移，左足向后收于右足内侧，同时刀刃领进向上转，刀下落于右足外侧，刀刃朝前，刀钻着地，以掌自然置于左腿外侧，目视前方。Thank you.